绑给我们的帅哥点绑给谁？今天有拍什么的？我了，你怎么有拍什么了？没有，这个是 YouTube。那 YouTube 他帅哥点的一首歌曲，为什么要点这首歌？这首歌就是我最后一次比赛的一首冠军歌曲。最后一次也是拿不到的，因为最后一次我最少拿冠军哦，四五次，四五次拜冠军了，好吗？好了，我四五次，来西瓜，大半个生意半边我们笑死。哪有个？你哪有个？我就是踢到铁板啦，我就是拿乜嘢挂啦？那一首大半个生意半边。来，掌声给我们的神风大乐队。